第26届台北电影奖最佳新演员得奖的是 Big 郑佑飞，恭喜！自然诚恳的表演恰如其分，不但为剧本加入充沛的生命力，也在众多角色的叙事线中为故事定锚，令人期待这名年轻演员未来的发展。台北电影节，谢谢各位评审，特别谢谢魏德胜导演给我这个这么好的角色，谢谢，就是谢谢 Big 家庭，谢谢你们在拍摄的时候的鼓励还有加油，谢谢我的家人，谢谢你们的支持还有陪伴，也谢谢所有喜欢我的朋友们，未来我也会更努力的演戏，拍出更好的作品。谢谢大家。